一直在持续性的开发新的产品，从功能、适应人群和这个产品定价都进行了更多的研发。该枢纽中心的建成呢，有力推动了亚布力地区公铁联运的步伐，能为亚布力地区景区的游客呢提供更为方便快捷的宽乘服务，也为哈尔滨2025年亚冬会的成功举办呢提供了强大的交通设施保障。